两位明星大家都很清楚啦啊，一位是我们李友北啊，单本雄神新那在一回李友北啊啊，2号是我们李彩霞那在配合，哎呦，这是看起来看到50岁咧，啊，有保养奖。少年啊咧。少年啊。嘿啦，我都是工作拢做无用的，啊，袂记好老。哦。啊，大家拢讲我做少年的。是，这边撮好一个外号就落。外号我看卖吼，这个说幼气好啦。幼气。第3位是郑莹莹62岁，你好。多谢。你伫倒位来呢？我泸州。泸州啊。安尼外号吼，泸州来，要不叫做罗顺的好啦。罗顺。好啦，凊彩啦哈，好多谢。这个怪好退会。心书记嘛哈。哈，恁好，哈，我足简单的哩，我都唔捌讲吼，唔捌讲吼，千两中一通，吼，迄款种头家，胡瓜。你讲话那砍音砍干。何以行？大家观众，迄款种大乐团。大乐团。哎呦！大家好。逐摆拢讲我上袂啰嗦，但是讲起来上啰嗦就是。我今仔日上啰嗦，今仔你有比较无啰嗦，好好咯。然后4位长辈来说，一开始进行第1个单元就是要比大细些。编写题目呢？是哦。4号。Republic of China。Republic my beautiful town。闹。无啦，后边那个 Republic。Republic of China。Republic of China。来预备要等。Republic of China。135.8 ，Republic of China，135.8。来第2位。你这自己无人知你有对来啦。来2号。You are my sunshine. You are my sunshine. You are my sunshine. 闪闪。闪闪。You are my 闪闪哈。闪闪。哎，大声哈，预备。You are my sunshine。129啊。第3位。罗顺的来。3号。Please sit down。Please sit down。sit down， 对，好，这标准的哈。sit down 不是属于就对了。Please sit down， 预备。Please sit down。126。好。要卖给大家讲哦。是不是记嘛来？来，陆志刚来。1号来，请。这都按爷恁讲的。Shut up！ Shut up! Oh yeah! Shut up! Shut up! 哎，水哦。Shut up！136.4，原来新书记嘛136.4获得1分。第1关里面他已经获得1分了，接下来各位要请下注了。4位到底你要选择1号、2号、3号、4号，请选择牌子进行我们的机智问答。来，请选择。我们看到特别来宾选择1号李友贝尔的有我们蟑螂2兄妹之外，还有我们的苏艾伦。选择2号的呢，我们很清楚的看到是罗碧玲跟2位蟑螂。2只蟑螂跟一只斗蝶。选择3号的呢，是我们李国超、田家达。选择我们新书记嘛呢，有我们楚景跟我们莫文蔚。好，选择很清楚了，马上进行我们的机智趣味问答。来，接下面一首。这人咧播迄款的哦，播红啊。就比如靠咧播红啊，对不对？这哭嘛，这哭啊，这个。对啦，人迄个那干那迄有无？干那，你甲扶起。你捌去用过款哦？所以你的答案是什么呢？3号。 5个签，1、2、3、4、5个签，好像是5等奖。哎，谢谢。无啦，人这哈，人嘛是有解释无对。1个灯，2个灯，5灯不亮，赔5万。咱你来赔，我来赔，你赔3万，我赔2万。
看是敢若迄款的微传里的迄五条的。为君大家的为钱，为钱，大家的好啊！这就是讲哦，咱看到讲有迄牛年吼，牛年迄无，牛年嘛是共款有迄票子嘛，款有。下啊个啊咯，啊个一个嘛，敢若讲咱迄有五洲水年嘛有即款的啦。对，嘛是有咧摆。我出水泥，我卖水泥卖牛奶的，后咧有灯墙的，后咧播卡那的，这4位都没人答对了，再给你一个，这是一个运动，什么运动？好，有啊，签。呼啦圈。哈，不得签。啊，无你讲有诶。一个运动，这什么运动？这敢若是奥运了。我看到了。郑莹莹获得1分奥运。太厉害了！我想这个呢，要这个一个一个来，这个绕口令。家后一座庙，家后一座庙，天天猫来尿，天天喵来喵，不知尿尿猫，不知尿尿猫，还是猫尿庙？还是喵猫尿尿？家后一座庙，天天猫来尿，家后一个庙，天天一个庙，不知尿尿猫还是猫尿庙？猫尿尿，还是一个尿？好，第2位，家后一座庙，家后一座庙，天天猫来尿，天天猫来庙，不知尿尿猫，不知尿尿猫，还是猫尿尿？还是喵尿尿。OK， 今晚2句来。家后一座庙，天天猫来尿，家后一座庙，天天猫来尿，不知尿尿猫还是猫尿尿？不知庙尿尿还是庙。OK， 来，这回你不简单啦。家后一座庙，家后一座庙，天天猫来尿，天天猫来尿，不知尿尿猫不知尿尿猫还是猫尿尿？还是猫尿尿。很好啊。猫尿尿，2句了。家后一座庙，天天猫来尿，家后一座庙，天天猫来尿，不知尿尿猫还是猫尿尿？不知尿猫尿，不知尿尿还是尿猫。OK， 来，我先出来，今嘛这你正拿手的哈。家后一座庙，家后一座庙，天天猫来尿，天天庙来庙，不知尿尿猫，不是喵猫。起笑啊你！无加 echo， 无你加 echo 的啦。你家如果有 echo， 汪，猫尿猫。家后一座庙，家后一座庙，天天猫来尿，天天喵来猫，喵来冒，天天喵来猫，天天猫来尿，天天喵来猫，不知尿尿猫不知喵猫，还是猫尿尿？还是喵猫。2句啊！家后一座庙，天天喵，家后一座庙，天天猫来尿，家后一座庙，天天喵来猫，天天喵来庙，不知尿尿猫还是猫尿尿？不知喵来庙了。莫文蔚，你笑老人家，你来。你来。预备，家后一座庙，家后一座庙，天天猫来尿，天天喵。痛死啊！哎呦，松开痛死啊！好，来，快点！家后一座庙，天天猫来尿，家后一座庙，天天猫来尿，不知尿尿猫还是猫尿尿？不知喵喵猫还是喵。不是要掉心书啊！来公投一下，1号李友别好的请举手，来2号又 key 好的请举手，没有？ 3号罗顺好的请举手，罗顺的拢总45。4号心术这么好的请举手。OK， 3号获得1分。接下来，请问衣服通常有大、中、小3个 size， 请问英文该怎么讲？那 size 要哪讲？ 2号。
来有几种 L XL，然后呢 L L M S S。好，等一下来1号 L L M X X。啊三个。好，来你的答案 XL L 嘿 L L M 不是化妆的 M M 详细人讲 X X。讲是 X 哦。哎，来1号4号。S 诶 M 诶啊 L 诶，像 L 诶。等，我想 L 诶。 S 诶， S 诶。哎 S 过呢 S 诶啊 M 诶一个顺那像山咧。 M 啊过来 M 哈 M 诶啊个 L 诶。 L 诶哈啊个 XL 诶。 XL 诶，哈过谁？啊个像 L 诶。像 L 诶。 L double L 的。 XL 诶。 OK， 标准答案呢其实没有那么多了哈 ，S M L 就可以了啊。新书诶，刚刚没有新书没有的，第一个是2号，2号讲的都标准的。好，恭喜2号获得1分。OK， 接下来也不用抢答，个别问。我想问，从1号开始，请问 NBA 是什么？安尼 MPN NBN 是讲真水的意思。差2号。即摆讲你流行迄落啥物？迄落肝啥物？肝病啊，哈肝还是肠菌炎还是肝肠炎菌还是？ A 型肝炎，NBA 就 A 型肝炎。 NBA 是 N 型的肝炎啊。那3号呢？罗顺呢？ NBA 是敢若电视台还是迄个广播电台？啊，电视台或广播电台。唔知是啊，不是啊？是不是？敢会唱歌？你安尼唱英语的 NBA 唱歌？哦，你讲的 YNBA。哈 NBA 我唱歌？给4位提示，NBA 是一个球赛，什么球？哦，篮球。篮球。唱歌哦。我球哦。球，即摆拍球啊啦。哦，拍球哦。什么球啊？那不是我知拢要摇就对啦啦。网球。那不是网球，就是羽毛球啦、乒乓球啦，我拢摇啦。羽毛球。羽毛球。2号呢？什么球？乒乓球。乒乓球。乒乓。你拍迄款的是粗橄榄球迄款的无？橄榄球。哦，橄榄球。啥橄榄球啊？美式足球。就是迄款的哦。啊对，啊对，迄款对。不是，我即摆我想到。你是啥物？莫文蔚知影。有我袂记你啊。莫文蔚知影改死啊，可怜啊！什么球？棒球。棒球。哦，伊个会救莫文蔚呢吼。人甲你讲啥球，你来讲啥球？无啦，我只是想讲讲棒球，我无讲对啊。哦，你无。好，标准答案是 NBA 篮球。一般人讲小倩的意思是啥物呢？1是恁囝，2是狗，第3是讲家己。好，来3号请回答，小倩是啥物意思？小犬就是细只狗啊。哦，就是细只狗啊。嘿，细只狗啊，就是讲咱真宝惜的物件。啊，所以咱对咱的细汉囝，咱的囝就对啦，嘛是真宝惜。啊，所以真谦虚讲啊，这就是我的小犬。就是嘛老犬呢。啊，老犬哦，老犬就是阮厝迄只老狗啊。哈济，安尼是不是进？小犬就讲咱像咱红婴仔，咱若生囡仔出来哦，吼，这足真歹顾安，较小犬较吼较真小心甲顾安小犬。所以是家己的囝就对了。嘿啦，像这意思是安尼。来，李右边啊。较早就是讲，阮这个好野人吼，啊，就敢若讲因这原话啊。啊，就敢若讲嘴骹拢按做做歹，哎哟，啊，人讲哦，啊，恁这个，啊，阮这个囝呢，嘴骹拢当做歹，好，我等下就甲教示，啊，这个小犬啊，做起教做真歹。所以讲是家己的。因迄假如讲，因迄个，阮迄个囝就对安尼是啦，阮个囝
嘴口啊，唔敢讲，啊，有个讲做派啊，唔敢讲讲你公主啊，拢是较多人讲，啊，这就是我的小犬呐，啊，这个讲你小，我跟妈妈讲，你就不老主啊，你小犬呐，安尼骂你。所以呢，真正这个先抢答成功的是3号蓝罗顺啊，哈，获得1分。请问我们吃牛排的时候，我们吃的牛排肉，它最熟啊是几分熟？上色的是几分？来，你右边。上好吃的时阵吼，不是上好吃啊，上色是几分？上色的10哦。分啦，啊，不是你吃啊，你这个嘛。哦，人你吃小你的话练啊你。来，第2位。 10分熟10分熟。10分熟，上伤定啦。上。 7分熟就会食啦，7分熟较软口。是7分熟会当食，但是我咧问是讲最熟是或者几分熟安尼就对啦。最熟是10分熟。你们要听清楚，听清楚题目。题目不是问你几分偌好食，是上色是几分？上色是10分熟。10分，来，恭喜你李彩霞获得1分。谢谢。所以那接下来呢，每一题是2分啦。我们第1位呢，单文红前期要唱歌，你们要猜什么歌？猜对的话是2分，听2次就要写出答案。来，请。我们不是你，我们开的是今天。我们不回去。你会忘得上星期。 啊娘我哦，答对。是为了今天。哦，他伤济啦，贵都不贵有啊。哎，就这样子，来第1遍。不是他唱的部分哦，你要注意到他那个音不但不准，歌词也不准哦，你要注意。那多难啊！哎呀，哦，第2遍，请。什么我的在今天？我们记忆，如果最近你过在我港街，我穿的衣服。好，OK，请作答，请作答。回家，谁的歌？顺子。顺子回家，哦，蛮有慧根的，一听就听着回家。错。来公布正确解答。蓦然回首，情已远，身不由己在天边。跟他唱。明白爱恨情仇，最伤最痛是后悔。如果你不懂心碎，你不会懂得我伤悲。 当我眼中有泪，别问我是为什么，就让我忘了这一切。啊，对哦，这个歌不会跟副歌，副歌它跟你旋律出来，你们就知道了，所以不会有最熟的旋律。来，谢谢咱第6位啊，这组没得分，2号请就位。好，来请出题。最的到，爱对的你，他到现在嘞。爱的你，最爱个一站呢。我唔当我被他刮住啦。你要的有你，爱着久久的爱，才是抵达你的。 他从头到尾都尾巴那一句是对的。哦，这第1遍有没有猜出来？猜不出来还要再1遍吗？要。当然要再听。 OK， 刚刚好，来最后1遍，来请。我不要你的，都要你的，真真是。 你的爱过你的爱最爱的，不要你的，愿永远你的，久久爱的，这就是永远久久爱你的。的爱，可越爱的歌。什么歌？应该是。
范晓萱的歌吧。刚刚听她那个唱有一个 part。哦，你选择范晓萱的歌，我们听答案好了。来，请公布答案。女人在的苦涩，看着不要你的永远，只要你真真切切爱我一遍，就算你所谓我猜到，我给你点了呢。谢谢。第三组，这2组都没答对了。第3组，猜别人的一流啊，不要猜自己的，猜不出来了啊！预备，来，请。从头到尾他唱的最少，别人去猜的最快的。就从头到尾没唱。老师，那苦你呢？那苦你呢？我欣赏他的音乐。哎，又是来讲到苦你，欣赏，从头到尾他没唱。人家就已经写答案，你知道？好，是不是确定是这首呢？有没有什么歌？要退出演艺界。到底答案是什么呢？是这首歌吗？来，请。去吧，你什么了不起，什么都依你，去看清我自己。虽然我爱你，不许你再害自己，寂寞的鸭子也可以。好，等一下，你干嘛多一条好听？也好听，我感觉真好听，我听到叫咩讲？这2题跟我赶快。啊？没有啦，我们把答案换了。哦，真的啊？刚刚的标准答案是喵喵喵啊。刚刚怎么唱知道吗？想好多次起跑，里面写着我最感觉就喵喵喵喵。哎，主祷告我就喵喵喵，就是答案就出来了。有喵喵喵就好了。恭喜获得2分，谢谢。莫文蔚，来，心书记嘛，准备啊，来请。当初你的爱的，我被跳了，不是安尼跳。到底大花，在。哎，小声声，较大声。哪有这句歌词？我啦，音乐啦，我是讲歌词，哪有这句嘞？我啦，音乐较细声啦，等。望向故事会，我爱你开出。那我们唱这歌你有别人加。OK， 来，我们猜出什么歌？我看你表情就要再听一遍了。来，预备，请。我本来就是唱袂标准，听无啥有。我没有咖啡，当真当小喵喵喂，谁，哎你，哎耶，喂，有像水。那好辛苦。我啦，也。我别教你啊！点，啊，茶姐，我你说茶姐说我。什么歌？失恋万岁，万步是什么东西啊？这是你自己歌吗？对啊。好，我们看看是不是失恋万岁，来，请。我没有所谓，当真安全，恋爱就是爱的美。那我别人呐。想要退出。为你违法
唔是啦，无啦，唔是啦，我。我啦，捌一年捌都无法度变繁华哩。你不要影响到人家的唱片啦，这样子。啊，心事的都捌到想。你看你唱歌头壳配，唱你干嘛呀嘞？哎呦。来，谢谢，来，恭喜您获得2分。来，我们先看。这猜个吼，有会足够猜的。哦，你是要出来3D长的啊？节后。哦。一个你。你节后。我哪想讲哪？你关呢？我带你叫宝爷带你出去啊！来，我们公布总成绩啦。1号获得3分，2号获得4分，3号获得8分，4号获得5分。所以呢，今天是3号不用处罚，1号请出列。OK， 来2号。好惨啊！OK， 4号。喂。谢谢所有长辈，也谢谢所有的来宾来到我们现场。那通知到前面来，通知到前来。那1、2、3、4。